如果这次藏钱没被老婆发现，初姐怎么又没了？Run.来包瓜子，借我老婆账上。你不认识字吗？小本经营，拒绝赊账。吴哥，能不能看你长在这么靓仔的份上，通融一下？你说什么？没听见？我说长那么靓仔的份上，伸手。谢谢福哥。如果这次藏钱没被老婆发现，我会买一包好烟。然后拍个照片发到我的朋友圈。如果这次藏钱。